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到。也许有一天我栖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境界，才发现自己终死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